大家好，我们是随阳随播。今天想看部好电影吗？在上周《神力女超人1984》的影评释出之后，我们看到许多的留言分享对于第二集的心得。尽管目前大家的评价有些分歧，但却都一致的表现出对《神力女超人》的热爱，以及对于漫画或是改编电影提出的一些疑问。所以在今天的节目里，我们将会条列出网友的提问，以及《神力女超人》背后的真实故事，包括在漫画以及现实世界中的起源，还有达亚娜早期在漫画里被描绘成为一个 SM 女王的秘辛，甚至是许愿神器黄水晶的真实功效，还有大家都在询问的电影跟漫画有哪些差异，片尾彩蛋的意思，以及 Maxwell 儿子的真实身份等十大问题。在继续看下去之前，请先订阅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也欢迎到各大 Podcast 平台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哦。如果你是初次接触到这个角色，可能会对神力女超人有点陌生。在第一集的电影里，达亚娜的母亲，也就是亚马逊的女王，向她描述了族人的历史。在久远之前，宙斯这个众神之王创造了美好善良的人类，但是宙斯的儿子战神 Ares 出于嫉妒之心，煽动了人类对立，于是宙斯创造了亚马逊族，用爱与和平来试图教化人心，也达成了短暂的和平。然而好景不长，亚马逊女王只好起身奋战，并且在宙斯的帮忙之下将 Ares 赶走，让族人们得以藏身在天堂岛上，守护着强大的武器弑神剑。而身为岛上唯一的孩童，也是女王用粘土捏造出来请求宙斯赋予生命的独生女达亚娜，一直要到第一集的最后才从 Ares 口中明白自己才是弑神剑，也只有靠作为神的自己才能够杀死另一个神。在战后，他用 Diana Prince 这一个伪装身份的名字藏于民间，并且在考古机构里工作，除了得以发挥所长，也有机会能够及早发现来自于古代神祇的宝物，才能够防患于未然，就像是在第二集里发现了黄水晶的秘密一样。受到大众喜爱的神力女超人系列电影都是由原著漫画所改编而来的，但为了符合现代观众的口味和价值观，也因此做了许多的新的设定。神力女超人这个角色首次登场的年份是在二战期间的1941年，在当时可以说是长久以来第一个受到大众喜爱的女性超级英雄。不过你知道吗，在早期的漫画描绘中，神力女超人不仅穿着暴露，有许多的捆绑、球形、同性倾向等画面，曾被当局视为尬派伊娜大切的不当内容。而神力女超人背后的神秘作者居然也是一个在当时受到极大争议的心理学教授，同时呢，也是测谎仪的第一代发明者 William Marston。 在第一集上映的时候，很巧合的有另外一部电影《神力女超人的秘密》 Professor Marston and Wonder Women， 就是在描述 Marston 跟他的两位伴侣 Elizabeth Holloway 以及 Olive Byrne 多元成家的故事。 Marston 的私德之所以受到质疑，主要是他跟妻子在校园中跟女学生 Olive 发展出了不符合当时社会规范的师生情，而且在夫妻两人被学校开除之后，还是与 Olive 共同生活，一起抚养 Elizabeth 跟 Olive 各自为 Marston 所生下的孩子。而从后人的角度来看，神力女超人简直就是他两个伴侣的综合体。 Diana 的睿智、幽默与意志力来自于 Elizabeth， 而她的美丽、善良还有包容力则来自于 Olive。 三人成家之后分工抚养家庭，原本作为心理学者还有律师的 Elizabeth 屈就成为了保险公司的特助，为家人提供长期稳定的经济收入。 Olive 则留在家照顾所有人的生活起居，而 Marston 则透过漫画创作来分享三人的爱情心得以及自己的心理学理论，借此来持续倡导自己重视的议题。然而 Marston 因为罹患癌症很早就过世了，但是他的两位伴侣相较之下却特别长寿，互相扶持度过了38年，像是 Olive 活了80几岁， Elizabeth 更是活到100岁。另外 Elizabeth 还把她的唯一女儿命名为 Olive， 这一点是连电影编导 Angela Robinson 都感动不已的。Marston 在1928年出版了一本著作《常人之情绪》 Emotions of Normal People， 在里面他详述了一直在倡导的 DISC 理论，也就是跨越种族、性别和年龄，人类所发展出来的情绪还有行为反应，并且从中提醒人们应该如何反思与内省，从而营造良好的人际关系与环境。所谓 DISC 分别代表着 Dominance 支配、 Inducement 劝导、 Submission 屈服以及 Compliance 顺从。在神力女超人的秘密电影里，编导也采用了这四个情绪反应
来依序描绘他们三人的亲密关系。不管是个性自信又强势的 Elizabeth， 在他们的关系中作为外显的推力，或是在三人发生冲突时彼此互相劝诱的过程，还是这个多元家庭不见容于社会时被迫隐藏起自己的秘密，甚至是最后 Elizabeth 向 Olive 寻求原谅时所展现出来前所未有的屈服等等，都让我们得以一窥这个理论洞察人心的巧妙之处。另外更有趣的是，当 Marston 在外面接触到性行为中 BDSM 的行为模式时，他发现这些行为跟癖好居然直接而且清晰地展现了他一直在说明的理论，后来更是联想到其实呢是可以套用在漫画中去宣扬的。根据编导 Angela Robinson 的观察， Marston 相信女人天性就是慈爱，而男人天性就是暴力，所以女人就是地球上和平的关键，而人世间最高尚的情绪就是神力女超人所代表的爱了。于是呢，他就想出了神力女超人这个在女人岛上长大并且融合了他最爱的两个伴侣原型，用爱去为这个世界带来和平与正义的故事。事实上， Marston 并非在提倡大家就要去学习 BDSM 的性行为模式，他只是觉得这些道具与角色扮演能够将心理学抽象的理论用生动的方式给表现出来。像是真言套索就让我们联想到当时夫妻俩一直在致力发明的测谎仪器，以及他们三人在尝试 BDSM 时用来捆绑人的绳索，或是 Olive 在电影中试穿的马甲、马靴以及头上佩戴的装饰，也都是当时在角色扮演时的性感服装。另外， Olive 个人日常佩戴的手镯也成为了漫画中兼具抵御与攻击能力的神力手镯。同时呢，委曲求全成为特助的 Elizabeth 在漫画中就成为了为了隐藏身份化身成为 Steve 秘书的 Diana， 而这些秘密也像是呼应了他们三人多元成家的经过一样不能为人所知。神力女超人系列作品的编导 Patty Jenkins 在2019年的动漫体验展解释了电影设定在1984年的原因，主要是希望能够借此将戴安娜带到一个我们比较熟悉的文明世界，让她跟我们现今的价值信仰和可能会有的反派人物来互动。而80年代就是文明与科技发展最百花齐放的时期，而且我们自己还联想到两样备受瞩目的物品是大家一提到1984年就一定会想到的，一个就是在当时打破市场限制一鸣惊人的 Apple 个人电脑 Macintosh， 也就是现代的 Mac 的原型，就是在1984年1月上市的。因此这个时期不仅是今日苹果帝国的里程碑，当年的产品不仅在概念或是包装上也都是划时代的产物，就连广告本身也成为了经典的行销题材。而另一个物品就是书名叫做1984的反乌托邦小说，有趣的是 Apple 当年的那一支广告就是借镜了这本小说里的部分场景与设定，用来说明 Macintosh 会像一只正义之锤一样把当时霸占市场的老大哥 IBM 给干掉。这本由乔治·欧威尔早在1949年就出版的架空事件小说创造了经典的文字，例如党的意志是一切，老大哥在注视着你，战争即和平，自由即奴役，无知即力量等等。在这个被一党控制的国度里，人们的生活环境中到处可见领导人的海报，全天候在家中的大荧幕监视以及洗脑人民，就像是神力女超人1984中的 Maxwell 一样，出于一己之私用广播来洗脑并且诱惑全人类，鼓励一个又一个的自私愿望，并且在他们不知情的情况之下吸取他们的能量。而人们唯一能够抵抗被当权者操弄的方式就是正视自己所拥有的，并且克制猜忌与仇恨他人的心，才能够获得全然的自由。而神力女超人1984也试图利用三条故事线，包含了 Diana 小时候参加竞赛时作弊，后来许愿让 Steve 回到人间，以及两个反派 Barbara 跟 Maxwell Lord 是怎么因为永不满足的心而受到黄水晶诱惑等等的行为，借此来提醒现在的人类。而在2020年底能够在戏院看到这部电影的我们，是不是感到特别的感慨却又非常的知足呢？应该没有其他的物质欲望值得我们用健康平安以及家人的爱去交换了吧。在神力女超人1984中让所有人抢着许愿，最后还搞到天下大乱的黄水晶，电影赋予了它一个背景，是由希腊的欺骗与谎言之神所打造的梦石，能够赋予持有者一个愿望。然而你知道吗，在现实生活中有许多人对于水晶有着强烈的信仰与偏好，会根据自身不同的需求来寻找对应的水晶种类，希望能够增强在那方面的运势与能量。例如紫水晶通常会被当作是象征智慧的宝物，
粉晶象征人缘与爱情，而人们也相信黄水晶能够带来财运和幸福。不过说穿了，水晶其实就是石英，也在工业上时常被运用。一般来说，透明的白水晶最为普遍，当它带有不同矿物杂质时，就会让水晶有着深浅不同的颜色。根据史丹佛大学教授 Marisa Galvez 在接受的 New Yorker 采访时提到，水晶从希腊语来看就是 crystallos， 冷冻的冰。因为古代人相信水晶是源自于天上最珍贵的宝石之一，所以在过去的文学中就可以看见水晶跟欲望时常连结在一起。不仅仅是因为水晶兼具了心灵与物质的特性，更是因为人们对于一个感觉有特殊能量的物品容易产生亲密又独有的经验，就会从中获得了信念的力量，也可以说是安慰剂效应。就如同我们也会从逝去的家人所留下的亲密物品中找到类似的寄托感受。同样的，对于戴安娜来说，学会接受 Steve 的离去，但延续着从他身上学会的飞翔，某种程度也像是保存在身边的手表一样，陪伴着戴安娜，给她继续坚持守护人类的力量。不管是漫威还是 DC， 漫画版的历史都远比电影来得长，因此许多的角色都经历过许多次的重启，所以其实不太容易很精准的列出电影版和漫画版的差异。例如光是片中的两位反派豹女以及 Maxwell Lord 就在不同的故事中出现过，也有截然不同的背景、个性甚至外形。豹女这个名字也曾经属于过不同的角色，而这一次电影里面 Kristen Wiig 所饰演的 Barbara 则是出现在2016年 DC 宇宙重生这个系列中。在这个版本里， Barbara 一样是 Diana 在博物馆的同事，也一样对神话跟上古传说有兴趣，但比起电影版中对 Diana 的仰慕，漫画中的 Barbara 则很明显的嫉妒着 Diana 的能力。后来 Barbara 到了非洲，被一位名叫做 Erskataga 的神祇赋予了豹女的力量，但也因此变得嗜血残暴，更加大的愤怒与仇恨转嫁到了 Diana 身上，认为她要负上最大的责任。 Maxwell Lord 也有过不同的背景，而这一次由 Pedro Pascal 所饰演的应该是取材自1987年出版的正义联盟。在那个系列里， Maxwell 是一个80年代的神秘企业大亨，还在当时的正义联盟里扮演了关键角色，因此并不是以反派的身份出现。至于最为关键的黄色水晶梦石 Dreamstone， 在电影里是由希腊的虚假与谎言之神打造的，持有者能够获得一个愿望，但必须要用最珍贵的东西作为交换。在漫画里则是出自于睡魔的 Sandman 之手，让持有者能够透过梦境来改变现实。你是不是对于大反派 Maxwell 在电影里面能言善道却又市侩油条的形象印象很深呢？是不是甚至觉得他很眼熟，好像在哪里见过呢？没错，根据导演 Patty Jenkins 表示，他就是以即将卸任的美国总统 Donald Trump 为原型去设计这个角色的。 Maxwell 不只是一个精明又具才华的商人，更是一个非常懂得行销自己的骗子，更会为了成功赌上一切。不止这样的设定跟 Donald Trump 给人的感觉十分相似，甚至 Maxwell 身上的西装也下了很多的心思，虽然用料高级，但是剪裁却很俗气，尺寸也不合身，就是要给人一种突兀的不协调感。而且你知道吗？除了川普之外， Maxwell Lord 的人设还参考了一点当时的美国总统 Ronald Reagan。 Reagan 不仅在成为总统之前曾经当过演员，也是一个非常懂得包装自己以及迎合大众的传奇人物，同时他在任的1981到1989年也造就了美国经济的蓬勃发展。看完电影之后，你应该也跟我们有一样的疑问，就是为什么 Maxwell 的儿子是一位亚裔。我们事后查了一些资料，虽然并没有找到明确的答案，但却对饰演儿子 Alistair 的演员 Lucien Perez 有了更多的认识。 Lucien 的母亲是华裔，父亲则是欧洲、墨西哥、美国原住民的混血。在神力女超人1984之前， Lucien 还曾经参与过电视剧的演出以及帮动画配音，比较知名的作品包括了宠物当家2以及克劳斯圣诞节的秘密。至于他跟 Maxwell 的关系，我们推测有可能 Alistair 的母亲是亚裔，或是呢他是 Maxwell 认养的孩子。但不管真相如何，他跟 Max 之间的父子情绝对是整部电影的关键之一，而且编导也一定想透过他的族裔来强调一些讯息，是象征着族群融合，亦或是别有深意，那就开放大家各自解读咯。这次的电影不意外地准备了片尾的彩蛋，而登场的那位女士大有来头，正是在1975到1979年间于影集版《神力女超人》中饰演戴安娜的知名演员 Linda Carter。
他也揭露了自己的身份 Asteria， 也就是电影一开始戴安娜提到的那位亚马逊传奇战士，同时呢也是黄金铠甲的原始主人。 Asteria 告诉戴安娜跟观众，他一直以来都隐身在人群中见义勇为，除了呼应戴安娜正在做的事情之外，同时也暗示了他有可能会在后续的作品中继续扮演启发戴安娜的导师角色哦。另外你知道吗，饰演戴安娜的演员 Gal Gadot 的丈夫还有两个女儿也是电影里的彩蛋哦。在电影的最后，在旋转木马上的就是丈夫 Yaren Varsano 跟小女儿，而大女儿则是丢雪球的那位女孩哦。看完了今天的节目，你是不是对神力女超人有了更多的认识呢？我们也很推荐你可以重新在线上回味这两部2017年的作品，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你的心得哦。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内容上线，除了 YouTube 之外，现在也推出了 Podcast， 欢迎到各大平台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